Oh,
听。圆满生命波罗蜜，精进修行满人间，断除三毒诸烦恼，慈悲菩提大愿力。各位生命菩萨大家好，快乐从哪里来？关心别人，关心众生，那就快乐了。痛苦哪里来？只为自己想，自私，那就痛苦了。所以佛陀跟我们说，不要起贪嗔痴三毒，不然有烦恼就会造业，就会受苦。那要怎么办？菩提心、慈悲心、空心，以这三种心去圆满波罗蜜，那你的生命就圆满了。愿生命电视台祝大家生命圆满，阿弥陀佛。护持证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大家好，我是指挥中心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义军。提醒您，居家检疫或隔离期间不能出门，有就医需求请参考以下原则。一，如果出现发烧、咳嗽等呼吸道症状或其他紧急身体不适状况，请与卫生局联系，并依指示就医。二，如非紧急医疗需求，如洗牙、定期健检等，则请于居家隔离或检疫解除后再看诊。提醒大家，所有入境人士一律都要居家检疫14天，不可以离开住所，违反规定最高可处100万元，并取消领取防疫补偿金资格。最后，防疫需要靠大家共同努力，请大家给正在居家隔离或检疫的亲友支持与鼓励。